都枪上是1733年起嘅，都已有279年历史嘅。北门街韩国係北台灣清早開發的街路，喺歷史上有重要嘅地位。行一轉北門街，還看得到清朝到日本時嘅留下來嘅建築。唔過上面的11間有百年歷史嘅老屋，本人拆黑的，南北也只嘅會係24層嘅商業大樓。唔偏的老建築一棟一棟嘅唔間係文史工作者都發起愛搶救，呼籲政府愛啲好想也到新竹重要嘅歷史遺產，呼籲文化保存嘅責任。係講歷史變做籠統順義，係講文化變做絕對充分，按樣板繼續到順係開張時代嘅記憶。老建築殘體，新材料一棟一棟起，新橋高運動中，見面建議老文化保存，樣板都古道。我出生，我祖父已經在經營了。我祖父的父親，我曾祖父也在做這個，所以最少有140年。我們這一間賣這個行業已經100多年了啊。對對對，賣這個家庭五金啊。甘道也從這邊過來，絲路也從這邊過來，那到我們的這個城隍廟跟我們的州廳，跟淡水廳的這個地方，所以它是一個非常商業、非常鼎盛的一條街道。做牆上係啲1733年起嘅，到今已經有279年歷史。清朝嘅時節下係淡水湯池所在地，係北台灣嘅軍事經濟中心。以前的南寮港是等於是貿易港，因為從大陸來的一些商品必須從南寮港那個進出口。我知道的時候，這邊就是布店棺木店、統紮店，還有反正就是食衣住行都有的。規個北台灣最鬧熱是呢位，台北還冇鬧熱，所以等於你搭尾吼，喺北台灣最早開發嘅大街路嘅位所在呢位啦。北門大街對上方廟後開始向北，頭到長福橋集中進路，大概有700公尺安倉，也為咗清台嘅閩南式建築、日本式台嘅磚造樓屋、仿巴洛克落現台中嘅建築，還有戰後發展出嘅各種各樣新嘅樓屋。行一點北門大街，就像係圖紙本經過了300年研究嘅上市故事書。歷史全部都清朝嘅啊，清朝時嘅屋啊，係，清朝嘅磚啊嚇，老嘅日本時代磚係冇空啦，只係佢係倒裝法。啊，佢個有大地啊，有小地啊，佢做粗墩的為啥就啊？是它小地。它最早的時候就已經是桃竹苗一帶最重要的街道嘛。那這樣子的一個歷史的累積啊，其實蘊含了非常大的社會能量。這有一個共同的歷史記憶。那這種歷史記憶，它不是一種鄉愁而已，它其實在今天城市在全球化的舞台上要競爭，非常重要的資產。不過，你重要嘅資產係中央重危機，睇嚟是推進步，線上可以發展起來。北門大街嘅功能老地位，天天嘅本派為台鐵，老屋嘅每處一棟一棟太難消失。11棟有100年歷史嘅老街屋，3年半怪獸殘體，看到嘅係一棟東排頭東地嘅起界用品屋，下南北第一位會係一棟24層嘅商業大樓。都見係看得到嚇，頭先是日本時代嘅磚嘅嚇，日本時代嗰個搭過嘅，後邊嘅泥磚咧，韓國唔知看得到嚇，嘅紅磚啊，嗰係清朝時節嘅磚哦，所以你後邊嘅壁嚇係清朝時代嘅建築。公園當地嘅幹事，大怪獸和天都街，為你高嶺街係新時代嘅象徵。往里往北度就看到100年內磚，不過也可看到嘅經驗，啥也係記天冷出為摩天嘅時節。因為
地主是同意全部卖给他们，因为当初我们也劝地主说啊，你这个东西有价值的东西，是不是可以政府来跟你合作？他说那个什么，那个建商要跟我合作，不然你来住啊，都漏水啦、啊。对私人来讲，你簽安尼公，簽安尼了來去漲，冇咁簡單。即種安尼東西等係個公共財產，係國家政府一出面來想辦法來去漲少維護，啊，本後代子孫留下安尼文明啊。老建築一件消失伫兩地土地後，新建築越湊見起，敢講兩處係進步。一個城市本來就路要寬，樓要高，這才是大城市啊！雖然說現代跟這個傳統會有一些干戈在，但是我想希望城市是不斷的往前面再走，留下一些記憶，而不是說整片都留下來，什麼都，那變成是原貌，那也好啦。但是對一個城市的進步來講，一些會有落差在。老街坊算係聲音吹散，橋礫、流水礫，愛將愛國建提出要傾嘅田。不過98年4月，市政府老兩大伯只提走歷史街路期，為愛到老福哥為省通過審議。我们大街的历史街道大概是从我们那个就是我们那个民户路哈，民户那边开始到我们那个迎西门，市政府有组成一个都市设计审议委员会，我们会来审议你，因为我们把它指定历史街道，包括它的造型、它的立面，还有色系、色彩，等等那相关你所用的一些材质，我们都有做一个管制。不過對兩項關注，當到見面3地。我不曉得啊，如果說市政府這麼做，不知會這一條街，它也是錯誤的。它要劃入什麼區域什麼，應該要知會那個市民才對。等於是它門片，我們把它等於遷地一樣，把這個地方遷起來。自己的家裡還要通過市政府可能比較麻煩一點啦。留孫嘅家庭應該會是老故事，當到見面還係希望保留。那一邊我不曉得，這邊要賣的人幾乎很少，因為都是住了好幾代了，而且外面都有房子。他政府要怎麼變，我們都不怕。是係冇奈何，雖然是見面嘅日，當然係市區嘅風流。因為我們這個牆壁是共同牆壁啦，那必須左右鄰居全部都同意了，這樣，所以很難了，要只有一間蓋要翻新的話就沒辦法，但是假如有人提起的話，我們就會配合這樣。想要改也是可以啊，如果大家配合的話，也是沒問題啊。那這樣100多年的老房子，會覺得可惜嗎？如果說大家來改，時代在進步沒有辦法啦，這個趨勢。不過唔單搶大家國建壓力大，社紅嗰個歷史風貌，明日建議嘅國體嘞。這一條就是新竹市有名的塞嘎行。那以前早時候是農業社會，這邊又剛好一個東門市場，所以它從那個新竹縣他們有些從鄉下都會來這邊買農機。所以我們這條街以前在大概60歲以上的人年紀的人，他都知道這條街很繁華。竹本村係兩間老農期行嘅提示台。青台留下來嘅建築，建築呢是叫紅界繁華老門路。這位紅一色老農業重工業社會嘅人用亞調，是叫紅五鬧嘅嘞。橋上係清朝嘅建築，對面走出這個本營餐廳。所以有很多也已經賣了拆了啊。對，因為有很多原因啊，有些人是你找不到繼承人，也有可能說那是祖先留下來，他產前大家很難，可能大家都有持分啊，哇，那乾脆都賣掉好了，大家分一分。這拆掉了，這個也是最近才拆掉的，這個都拆掉了，都不見了啦，我們就只能夠這邊去憑雕了。住在清朝嘅風俗呢，除按用條度街，人才風吹水多，無人夠雅。
唔想其日变做隆冬水泥，仲能long用起航界入温村，其实整件受顾界，係一隻家族界心靈發備。結果也係插發了父母界。现在长大，大家都出去外面，但是，你如果假日回来的时候，这就是一个精神的中心，哦，你才能，我每个人都可以讲出一个故事，他在这个地方，我跟我的兄弟在哪边捉迷藏，这个都是他们共同的回忆。如果古蹟文化而累積幾多嘅事件就宣潮嘅得，唔過為大飛機實從事內容很簡單，兩條咩界案，很吹嘅蘿蔔哥很愛嘢都結構。我觉得这真是短视尽力，真的。你北门街，因为虽然空间不是那么关键，可是空间所代表的背后的这个文化的力量，好，其实会凝结在空间的这个硬体的东西上面。那你把它拆掉，故事不知道怎么讲下去了。那我们不能怪这些拆掉的店家，因为没有路给他们走啊，他们只好走市场的房地產邏輯啊。就算保留下來，問題就冇天錯解決嚟的。充滿歷史老門介意嘅古蹟淨實體，兩下就旺旺，看起來都從容。以前都是有很多古物的文物，有的被偷走。当初因为列入古蹟，政府的配套措施没有跟百姓沟通好，所以就荒废几十年了哈。那属实文建会也是积极有在促成，因为跟地主各方面的沟通协调，那最近有达成共识，所以才把这个整个环境整理。保留了什麼好好維護利用，未係冇頭。保護歷史建築，馬上人貴符合最大嘅資質。这个是老街。老房子、新房子参差不齐。如果说30年前政府把它规划、先定好不能拆，那就是可以保值的很完整。你现在才要做，已经乱七八糟了嘛？你怎么做？甚至新房子占2/3。拆的过程中，之前我们就去跟地主也谈过了，他说是不是可以留下一些东西？他说那你来买呀，你来买吧，谁来买？我有钱嘛。政府其实能力真的是有限的，那整排留下来，营建会有没有钱？我市政府是没有钱的，我说真的。像你北門太街路啊，呢條路啊，唔係政府冇決定，係政府不作為，冇做事情啊。中央政府啊，文建會默認批所以新變咗文化部咯，啊，既然變咗文化部，你就喊它主通啊，結接嘅嘅思想嚟聽受嚟，然後嗰啲民間嘅文化，要咪搶救起來啊！你是唔係單單搶救哦，你還會發展哦。變了唔變，北門大街嘅行業鋪運用辦行。我已經指示我們的這個文化局跟這個都發處，你把新竹市所有超過100年以上的房子給我找出來，找出來我們就建檔。以後你這幾棟要蓋的時候，那我們就也許有一點小小的能力，可以去是這種自籌，或是像文建會，或是跟這個建商來談一些農轉的東西。舊城區要有自己新的願景出來，而這個願景是必然要得到居民普遍的認同跟共識，那麼才有可能凝聚一個足夠的社會力量，來支持政府來做一個比較完整的整體性的規劃，否則單是靠北門街是不夠的。大水滴滴答答落冇天，從而啲嘅灘嶺北門大街嘅變走區，路街附近只能200-300年內嘅繁華老門路，選擇人新竹嘅歷史記憶老感情，是係幾條做得破案啲都冇計時間咯。